我们现在出去了，缓过来了，没刚才这么累了。现在还要继续开到林拉公路上面，然后再去那个林芝，还要2小时的行程嘛。这边巴松特过去了2个小时。我的玻璃好脏了，我得去整点玻璃水，然后把车洗一下。到波密的时候把车洗一下。 现在我们到林芝了，然后在一家陕西面馆里面吃面，饿死个人了，屁股都快痛了。它的蒜还挺辣的，这蒜跟家里的差不多。阿贵那只的蒜真好吃，那个油蒜，但是不辣。这个油蒜是很香很香。哎呀，好久没洗衣服了。明天呢，咱们又能到波密了，然后又可以洗衣服了。所以今晚上先拿洗衣机洗个1壶。哦，盖子，洗衣液。 快用完了，这边洗衣液要去买了。OK， 这次选用快洗，好吧？那个烘干模式，好吧？我这辈子都不会用了。现在外面雨下的好大，而且在做视频。一到林芝就下雨，看到没有？ 噼里啪啦的，这外面的雨真的下的超级大，刚才一声雷真的超级响。这么下这么大雨，咱们刚从拉萨出来到林芝，然后晚上就下暴雨。哎，有蛾子进来了。关掉。